师叔的筋斗云了，我正愁该如何捞你。不知这鱼倒是乖滑，想是他在这山间云雾里躲藏了多年，感应到你的武根，记起救主人，恰巧救你一命。他既认得你，倒不如先使唤使唤他。我虽能化风，可驮不动你的肉骨凡胎。 天兵天将来了这许多，山里定有大事发生，我们且去瞧瞧。